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花世界，我叫小花，是一名听力障碍者。大部分的听障朋友呢，都是在高音区听损的，所以我们通常都是听不到闹钟。那我们到底又是如何起床的呢？今天我会分2个部分给大家说一说。首先是我个人的起床方式，之后我才会去分享其他听障朋友用的方法。那为什么我要分开来说呢？是因为我觉得我个人的方式应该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用，有可能你们听了都会很想打我。好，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吧。本花起床的方式，生物钟没有错，就是我们所说的生理时钟。只要我在前一晚对自己说，明天我要6点起床，第二天我自然就会6点起床了。从小到大，所有重要的行程，比如考试或者是面试也好，我都是用这一个方法起床。当然，有时候生物钟也会失灵，导致我上课迟到，但是这种情况却很少发生。脑袋里有一个部分会永远醒着，去计算那个时间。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我每天都会发很奇怪的梦的原因。有时候我的梦境会好像连续剧一样，会有第1集、第2集，但是有时候在梦境里面，我是很清楚我自己在做梦，所以都会特地跑去做一些坏的事情，反正也不会被警察捉。那我又是如何去培养这一个生物钟呢？说真的，我也是不知道。印象中好像是中学开始就已经有这一个超能力了。好，那么其他听障朋友又是如何起床的呢？第一个方法，智能手表里面通常都会有闹钟，到了设定的时间，它就自然会震动，把你叫起床。那我用的是小米的 Band 6，马币才170，换去人民币的话也大概是270左右，美金大概是40多吧。当然啦，别的品牌也可以，华为、OPPO、vivo 都可以，你也不需要买到特别昂贵的，好像Apple Watch， 因为它80%的功能小米都能做到，剩下的20%的功能我们也很少用得到，可是价格却差了10倍左右。就算你经济能力很好，也可以把多余的钱放在更有价值的地方。好，第2个方法，把手机放进枕头，时间一到它们就自然会被震醒。可是我觉得这一个方法应该不是很理想吧，万一你在睡觉的时候把枕头丢到别的地方去就没用了啦。尤其是对象特别差的人，比如我今天在马来西亚睡着，第2天起来人已经在荷兰了，连机票都省了。第3个方法，拜托家人跟朋友去叫醒他们。这一个方法其实我个人也不是很建议啦，因为听障人士总有一天也是要学会独自生活。家人倒还好，可是我们总不能每一天都麻烦朋友吧。好，总结到来，我觉得最实际的方法就是去买一个智能表，几百块一个，至少可以用4、5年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为止吧，喜欢的话订阅点赞，我们下一个影片见哦，拜拜。